迎来到本次课程。今天我们将为大家解析数据可视化工具，这也是 iPass AI 应用规划师中级考试的核心考点与统计实战全攻略。首先来看本章节的核心大纲与 iPass 命题重点，主要涵盖3大必考领域：常用视觉化方法与图表类型、平台工具分类，以及实务应用与设计原则。我们将带领大家结合真实商业情境与统计公式，破解命题陷阱。为什么我们需要视觉化？因为面对庞杂的资料与变数，单纯的统计指标已无法满足即时决策。视觉化是将复杂结构转化为直观图像的关键技术，能帮助我们快速掌握资料特性，发现异常模式，并进行跨平台即时监控。请特别注意这里的 iPass 考题陷阱。很多人误以为视觉化只是为了让报告美观，但它的核心目的是确保资讯传达的正确性与降低误解风险，是资料与人之间的沟通桥梁。接着介绍直方图，它是用来看透数据集中趋势与偏态的工具，透过将连续数值划分为多个区间，以柱状高度表示频次。这页的考点在于区间数量决定了解析度。陷阱题常说区间数量可以随意设定而不影响结果，这是错的，因为区间过多会产生锯齿状杂讯掩盖模式，过少则会失去细节特征。箱型图则是异常值侦测的统计利器，请务必记住这套统计公式：4分位距 IQR 等于第3四分位数减去第1四分位数。异常值的判定门槛是大于 Q3 加上 1.5 倍的 IQR， 或是小于 Q1 减去 1.5 倍的 IQR。透过这套公式，我们能精准判定超出门槛的数据点为异常值。KDE 曲线，也就是核密度估计，用来生成平滑曲线，描绘连续数据的几率密度轮廓，完美解决了直方图受限于区间边界的缺点，非常适合比较多组数据的重叠分布。这里的命题陷阱关键字是核宽度。如果选项描述 KDE 对参数不敏感，即为错误，因为核宽度选择不当，会导致掩盖多峰特中的过度平滑，或出现无意义杂讯的欠平滑。散布图用于探索变数间的隐藏关系，例如广告花费与转换率的关系，极度直观且适合探索性分析与群聚识别。但要小心它的劣势考点。散布图对高维数据无效，当数据点过多产生严重重叠时，必须透过透明度调整或分群处理来解决。相关系数矩阵是检查共线性问题的照妖镜，它使用介于-1到1之间的皮尔森相关系数，能快速检视模型输入变数间的共线性。这里有个常见的致命陷阱，若2个变数相关系数为0，代表完全没有关联吗？绝对错误，皮尔森系数仅能衡连线性关系，若变数呈现非线性关系，R 可能为0，但两者仍有强烈关系，此时需改用互信息来评估。热力图能用颜色渐层强度表示数值或密度，将复杂矩阵数据转化为视觉强弱变化，常用于销售区域热力、网站点击热区或模型特征关联。设计考点在于它对颜色选择极度敏感，类别过多容易造成混乱，需搭配合理的冷暖双色渐层色阶，以确保高对比度与易读度。针对长条图、圆饼图与折线图的黄金法则，长条图适合类别数值比较，折线图适合呈现连续时间的周期趋势，圆饼图则用来呈现整体比例构成。iPass 考题预测中提到，若要视觉化15种商品的销售占比，绝对不能用圆饼图。圆饼图仅适合5到6类以内的小量类别，超过此数量会导致视觉极度混乱，应改用长条图。在平台选型策略上，第一类是自己搭建的开源武库。Python 生态系包含基础静态的 Matplotlib 以及高阶统计图 Seaborn，R 语言有采用图层语法的 ggplot2，JavaScript 则有高度灵活的 D3.js。自己搭建非常适合资料科学团队，能与机器学习模型进行深度整合。第二类是半商业化与企业级 BI。半商业化轻量 BI 包含直观易用的 Metabase， 支持海量数据的 Apache Superset， 以及专注时序视觉化的 Grafana。
商业化巨头则有强大互动的 Tableau 与微软生态系的 Power BI。请注意考题情境。若企业需及时监控 IoT 设备参数的时序变化，首选的开源工具应为 Grafana。在4大产业的真实应用中，零售电商常使用 Tableau 或 Power BI 进行散布图或热力图的顾客分群分析。制造业透过 Grafana 以仪表图或折线图进行设备产能与故障预警的时序监控。金融业使用 Superset 透过散布图侦测异常交易稽查。而智慧城市与物联网则会使用 GeoPandas 处理交通拥挤热点的地理热力图。进行视觉化设计时，请遵循5大黄金原则来避开地雷。第一是以阅读者为中心，焦距 KPI 并符合受众习惯。第二是图表需匹配数据形态。第三也是常考地雷，必须简化信息，去除冗余，减少不必要的阴影或 3D 效果等视觉杂讯。第四是合理使用一致性意义的颜色标示。第五，这是支持点击、筛选等一通探索功能。最后我们来进行考前终极检测。想找出房价与平数的相关性，请用散布图。判断箱形图异常值的数学公式：超出 Q3 加上 1.5 倍 IQR， 或低于 Q1 减去 1.5 倍 IQR。皮尔森相关系数为0，代表完全离变吗？错，只代表无限性关系。仪表堂充满 3D 圆饼图与渐层阴影违反了什么原则？答案是简化信息，去除冗余的视觉杂讯。数据视觉化不仅是画图，更是结合统计数学原理与商业逻辑的沟通艺术。祝各位顺利通关。